碗白饭淋上满满肉燥，老板娘手上的火忙不停，接着又要下面。一旁等着点餐的顾客排长龙，几乎每桌都会点上这一碗只要10块钱的肉燥饭。很便宜啊，这些米条都是15块、20块、25块，像我这个干面就是25块。铜板肉燥饭引发网友轰动，看看墙上菜单，价格太惊人。有人说这样一个人吃200，撑到爆，在台北根本吃不饱，怎么可能？台北光白饭就10元，就连好喝的红茶也10块一杯。也有人分析，看似不赚钱的佛心价，秘密就在小菜跟切料。刚好这家店最热销的就是一大盘才20元的凉拌猪耳朵，店家刀工了得，每片都超薄，入口不油腻。我最喜欢的就是吃它的猪耳朵。一百给嘛，就倒光，快拆就吃完了。反正20块而已。像这一桌10元肉燥饭、20元猪头皮加一碗25元的肉羹，三样也只要55元。台南新营佛系美食，还有这家菜市场的豆菜面跟炒米粉，都只要15元，人手一碗。汤的面比较 Q 啦，便宜啊，才10块就可以吃到饱。菜市场竞争啊，然后对你现在客人要求就是 CP 值高，然后价位要便宜又要好吃。古早味小吃店家靠薄利多销，在竞争激烈的菜市场站稳脚步，内行的饕客也都闻香上门，不想错过。记者赖冠章台南报道。